大家好，今天要为大家示范冰岛茶的冲泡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茶芽很嫩，然后有很多绒毛，这也是冰岛茶的特色。所有的茶具都预热一遍，那茶香呢就会持久一点。现在呢就可以把茶叶放进去。OK, 现在把茶叶放进去壶里面，这个茶叶呢已经预先摆散了的，它条索非常的肥壮，然后而且很长啊。今天我没有实施温润泡，我直接把茶汤啊就倒出来品饮，所以下水会慢一点，但浸泡也不用太过久，因为茶叶很鲜嫩，它还是新的茶哦，今年当季的。时间到了，稍微浸泡就可以了，那我们就把茶汤倒出来。我已经看到非常明亮的汤色啊。这就是我们的2023年的冰岛金黄的茶汤。冰岛的茶香呢，它一般上呢都会入口的时候呢香气很轻柔，然后有一个花蜜香，尤其是这个当季的新茶下去之后呢，你会吞咽之后呢，那个喉头你会觉得接下来就有那个甜的一个口感。我们很多人都叫它冰糖香，它其实是一个回甘性很强的茶，然后它的香气呢有一个山野的花蜜香留在嘴巴比较久再吞咽，那你就吞完之后呢，你整个口腔就有这个冰岛茶的一个香气，然后你比较可以抓到它的一个迷人之处。我们可以持续冲泡啊，其实最少呢可以泡到整八泡，然后它的因为内含物质很丰富，韵啊、甜啊、香啊，还有这个回甘性啊，都特别的强，特别的浓厚，茶汤呢也是很滑的。如果大家追求比较清雅的口感呢，可以下水慢一点，然后盖着，马上就缓缓的出汤，那它就可以喝到比较淡雅。大家可能听到冰岛呢，以为是北欧的小国，其实它不是哦，它在蒙库呢一个山上，然后那个山呢常年四季如春，然后没有冰也没有雪，其实它是一个山头来的哦。这冰岛呢，它其实上面的树呢都是老茶树，然后它们都是野生的，就是种子自然生长的，大叶种，然后叶子很大，然后长出来的叶呢，它的绒毛特别的浓密，绒毛很多呢就很鲜爽。然后每一次呢，它因为它的茶树它是比较野放的野生的，那它的产量很少哦，每次上市呢，真正的就是原材料呢，它的产量不多。所以流落在市面上，我们买回去之后呢也有品饮，有些人喜欢喝鲜的，然后有些人喜欢收藏呢，因为它是一个老树茶，当然它是跟着岁月的增长呢，它会越来越浓厚，滋味也会跟着好，因为毛料好的话呢的茶才可以收藏，这样子呢又喝掉了，然后市面上又越来越少了，每年又出一批，所以它的价值呢是与日俱增的。所以为什么冰岛值得收藏，就是因为它量少，然后毛料又好，而且滋味呢经过岁月的一些加持呢，它也会越来越丰富，层次也很好很高哦，这是冰岛的一个特点。所以呢每次呢如果冰岛茶上市的时候呢，一般上呢商家或是好像我们呢都会有一个优惠价给早鸟的，在你买回去的话又很值得，接下来它价值升上去的时候呢就是你放在家里看了也会很开心，因为你买到了特别优惠的一个优质的茶哦。呼吁一下，冰岛呢值得很，真的很值得收藏，所以大家呢不要犹豫，喝普洱茶呢，最后呢一定要收一片冰岛。所以你家有冰岛吗？没有就是这个时候了，一片回去吧。